朋友们好，欢迎回到真观点，我是真飞。过去7天，美军的 F-22战斗机已经在北美上空击落了4个疑似中共间谍气球的飞行物了。美国时间11号的晚上，蒙大拿州的上空突然是发现了第4个不明飞行物。蒙大拿州的参议员 Jon Tester 首先呢在 Twitter 上通报说他从白宫处收到了一份新的出现在蒙大拿州空域的一个物体简报。美国国会议员罗森戴尔也证实，国防部给他打了电话，说将跟踪在蒙大拿州上空探测到的新的飞行物，直到天亮，因为他们呢还不能在黑夜当中把这个未知物体给打落下来。12号的白天，美军就在靠近加拿大边境的休伦湖上把它给打了下来。这是一个八角形的物体，被打下来之前呢，它在2万英尺，也就是大约6100米的高度飞行，处于干扰国内空中交通的高度的范围。现在美国官员是表示，没有迹象表明这个八角形的飞行物具有监视能力，但是目前也没有排除这种可能性。算上这个呢，这是1周之内被击落的第4个不明飞行物了。前3个分别是11号在加拿大领空击落下来的那一个，以及在它的1天之前在阿拉斯加外海上空击落的第2个，以及最初发现在南卡莱罗纳海岸上空击落的第1个大白气球。对比目前已知的这4个飞行物的情况，第1个间谍气球呢是最大的，有3辆巴士那么大，并且击落它之前，它在6万英尺，也就是大约18000米的高空漂浮着。这个高度已经接近民用航空高度的2倍了，所以当时美方说它在上面漂浮不构成威胁。而且美国披露，这个气球呢是有推进装置，也就是可以按照既定的航线飞行的，并且有足足1辆公交车那么大的监控设备，有多个天线和传感器。那在阿拉斯加被打下来的第2个飞行物，大小同小型汽车一般，参议员舒默确认那是气球，但没有说明气球的来源。这个飞行物之所以被击落，是因为它的飞行高度在13000米，是处于民用飞机的飞行高度范围之内了，所以呢是因对空中交通构成威胁被打下来，而不是因为知道它正在进行监视活动。五角大楼说，根据初步的调查，这第2个飞行物应该是无法被操纵移动的。那第3个就是在加拿大上空打下来的那一个，根据加拿大国防部长介绍，也是因为它在12200米的高空飞行，对民用空中交通构成了威胁，因而被击落。这个飞行物呢是圆柱形的，比第1个间谍气球小，但是外观相似。这外观相似是不是意味着飞行物下方也有太阳能电板和一些电子设备呢？这个我们暂时不得而知。有不具名的美国调查人员告诉美联社，说在阿拉斯加和加拿大打下来的2个气球都携带有效载荷，有的是附着在物体之上，有的呢是悬挂在身下。这个有效载荷越大，气球携带的功能可能就越多，但是究竟能够实现哪些功能操作，我们呢还要再等等看。目前是只有1个飞行物被公开确认是来自于中共的间谍气球，但是另外3个人们十有八九都会想到中共，毕竟这个年代从动机从先例也只有中共可能性是最大的。如果你也怀疑是中共的，那就通过点赞告诉我。现在被击落的4个飞行物大小形状和职能各异，似乎是验证了此前美国官员和情报界人士的话，中共有一支数量不小的气球舰队，他们向全世界发射气球，而这些气球并非都和被美国击落的气球型号相同，相反，它们有着各种各样的变体。不得不说，这真的是一笔划算的买卖啊！有的气球动辄3个巴士那么大，有的呢只有1辆小轿车一般大，有的配置了高级的监察设备，有的就好似真如外交部所说的不受控制，只能随风而动。各种各样的气球虽然成本高低各不相同，但是总体呢都属低廉，造价运营成本应该是不过500万。而美国4次击落气球，出动的都是 F-22 战机，再加1枚响尾蛇导弹，这完全是大炮打蚊子呢。如果用造价高达1亿左右的歼20，造价8000万的歼16去应对和消耗美军，中共出动气球舰队，简直是没有比这性价比更高的买卖了。因为美军
需要1枚导弹去击落共军的歼20，也需要1枚导弹去击落一个气球。不过这话说回来，为什么最近疑似中共间谍气球出现得如此频密？中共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放气球放上瘾了？今天《华尔街日报》的一篇文章呢，是曝光了中共高层在最初从美国处得知气球情况时的意外的反应。北京的权力圈居然也在疑惑这个气球是谁的。文章呢还给出了一种可能性，就是气球有监视目的，但是来到美国却具有投机性。今天在被动沉默地招架了将近1周美国的严厉敲打之后，习近平当局是终于不再沉默，开始对气球事件做出一系列反击了。过去这1周这个气球抓马看的人都有些疲了。在第一个气球冒出来，拜登因为反应慢了点而引起群臣激愤之后呢，美国就陷入了打地鼠打气球游戏的循环当中。突然冷不丁的又冒出来了一个，有了第一次的前车之鉴，拜登是马上下令打，结果谁知道又冒出来了一个，继续打。我就有一个担心，按照这个进度，接下来不知道还有多少气球要飘到美国呢？美国还要深陷这个泥潭多久而无法自拔呢？奇怪的是，怎么突然之间这高空气球就多起来了？我们呢就讲一个我觉得是比较主要的原因，不是最近中共放气球放上瘾了，而是美国此前没有发现，也没太当回事，而要击落它呢是既困难代价又高。一般来说，从地面往上1万米的高度，这个范围呢是民航飞机的飞行高度，这个高度有雷达监视。从1万米到2万米这个区域，基本呢是属于一个空白区，除了飞机进入平流层飞行时会达到的12000到15000米的高度之外呢，没有什么其他的东西了。那卫星呢是在大气层之外，而导弹飞行的高度又超过了2万米，这个高度呢也是有雷达在监视的，所以就是在这1万到2万这个区域，监视相对较弱，而且气球又可以利用地球的曲率和地形障碍做掩护，很难被雷达和卫星及时发现。在川普执政期间观察到的间谍气球都被统归为不明空中现象这一类，和 UFO 事件是同属一类。直到2020年之后，美国官员们才在不明空中现象这一个大类当中仔细检查了气球事件。从2021年起，在五角大楼调查的366起不明空中现象当中，是发现了多达163起都涉及到气球。因为考虑气球是比较简单的收集设备，而且以往那些气球呢也没有在美国停留太久，所以都并未引起美国的注意。关键是要打它也是比较困难，一般的空军飞机是没法飞到这么高的高度的。像第一个间谍气球在6万英尺的高空漂浮，美国当时用的呢还是在冷战时期开发的 U2 侦察机，因为它能够飞到7万英尺，所以才能够靠近气球进行侦察。那对于世界上的其他国家，气球是早就被多次发现了的，包括上周北约秘书长透露说，中共在欧洲的情报活动有所增强，手段呢不一，其中就包括了气球。还有台湾退役的空军副司令张延廷回忆，他30多年前担任飞行员时就接过任务去查看3个疑似来自于中国的气球，最后他的决定是气球不构成威胁，而且呢也很难把他们给打下来。所以对于美国以外的其他国家，如何去击落监视气球确实是一个困难且代价高昂的行动。这也就是为什么此前间谍气球似乎不为外界所知，突然间密集的被发现被击落，并不是因为以前不存在，而是因为以前没有人采取行动。这一次拜登政府的首次击落也是政治意义大过实际意义的。朋友们还记不记得我们第一次说间谍气球时，布林肯呢当时还没有推迟访华，我们分析拜登政府是明显有淡化处理的意向。因为最开始对于气球的出现，官方呢是隐瞒没有报的，直到被一个天空爱好者自行发现并且登了报，拜登政府才被迫行动。后来又鉴于国会抗议声音太盛，最后不得不摆出强硬的政治立场。现在拜登不断发现新气球，又不断的击落它们，也是政治意义重于实际意义。因为间谍气球余温未散，
政治态度还需坚挺。但是不是只要不断的发现新冒出来的气球，美军就要继续的击落他们呢？为什么不向中共严正抗议，要求中共再不可犯类似事件呢？为什么不一劳永逸，节约导弹呢？还是和我们上次的分析同样的内核，就是拜登更愿意看到斗而不破，他不希望有继续升级的外交战。2月8号，在他发表完国情咨文之后接受采访，他说气球事件没有给美中关系造成很大的冲击，美国将与北京竞争。他还重复了一句他在演讲当中说的话，你能想到有哪一个世界领导人会想跟习近平换位置吗？我想不出一个。这句话在当时外界纷纷猜测习近平是否对气球事件知情的背景之下，是被解读为他在为习近平摆脱嫌疑，习近平可能对此并不事先知情。这部《华尔街日报》今天的一篇独家报道，从一位了解情况的中共官员处就还原了中共在得知气球事件之后的一切动作，并且呢，把美中就气球事件的这个幕后推拉的内情给揭示了出来。根据我们以往的观察，华日的接近中共高层的知情人士的爆料呢，还是比较准的。像此前预测李强入常将出任总理，和习当局欲放松动态清零，都是华日的知情人士放风，事后呢也都印证比较准确。那么这一次的气球事件，在中美双方的知情人士的口中，又是怎么样的一个版本呢？2月1号，就是在美国对外公开中共间谍气球消息的前一天，布林肯和美国常务副国务卿舍曼向中国驻美大使馆临时代办徐学渊通报了美国发现中共执行间谍任务的飞行器这一件事情。而且呢，美方当时告诉中方，拜登政府将会发表一份公开声明。而中方的反应，根据美方的知情人士说是感到困惑和意外的。徐学渊随后是急忙试图对美国告知的情况去加以核实。那接近中共高层的知情人士说，因为那个周末布林肯将前往北京与习近平进行会晤，当时中共最不希望看到的就是发生危及此次访问的国际事件。在得知气球事件之后呢，中方一个急迫的问题就是搞清楚这个气球是谁的。在美国告知之后的几个小时里，中国外交部和其他政府部门进行了协调，最终呢是公布了一份由习近平亲自签署的声明。那份声明当中说，气球用于气候研究，并且呢偏离了航线，中共对这一个事件感到遗憾。原来最初的遗憾是习近平承认的，这其实呢和习近平的性格特点非常的吻合。这一段时间是曝光了不少关于习近平年轻时的经历，我们呢就岔开来讲一点，包括聂卫平和习近平年轻时要去打群架，结果对方来的人比自己的人多，习近平一溜烟就跑了，跑的呢还挺快，说明他不是一个一身蛮劲，打不过也要上，不会审时度势，跟别人拼命的那种性格，反而他是一个一见着情况不妙转身就跑自保的人。还有安倍晋三的回忆录里也记录了和习近平会面时的情形，当时习近平对安倍晋三说，如果自己出生在美国，就不会加入美国的共产党，而是会加入民主党或共和党。由此也可见得习近平并不信共产党，他呢是为了权力才在中国选择加入了共产党，而美国的共产党势力不大，当然他在美国的话就要选择2大大党来加入。这也说明习近平呢是一个现实主义者，那这样的现实主义者就会权衡利弊的，在需要时呢就会表现出退让和妥协的态度，而不是一股脑门的蛮干。也好比习近平在反腐上，当年外界都以为他会打到最后的大老虎，但是呢他放弃了，背后的勾兑我们暂时不得而知，但是表现出来的是习近平是因为什么而妥协了。又比如说清零政策，因为经济损坏太大，再加上突然爆发的白纸革命，人心向背，习近平也是突然之间就妥协了。所以回到气球这个问题上，表达遗憾是很像习近平的性格会做的事情。那位中共知情人士还说，中共高层当时呢是尽可能快地处理了此事，但是中共就是这样愚蠢的，他撒谎成性，要他不作死自己呢都不可能。他说气球不可抗力地偏离了航线，这显然
就是谎言，美国方面自然也不会相信。你说不好意思啊，有个气球失控了，飘到你们美国去了，这不是更好的版本吗？就是说啊，在共产党那样的思维之下，他表达一件事的逻辑和语言都是扭曲的，和正常世界不一样。这在长期被共产党洗脑和驯化的中国人身上呢，也是时常有体现。对于高层的不知情，美方倒也承认，他们并不知道中共最初是否打算让这一只气球在冒险飞越了阿拉斯加后，再向南飞到美国的腹地。因为时值布林肯访华的几天之前，这样的举动无疑就是一种挑衅。美国官员考虑的另外一种可能性是否可能是风将这个气球吹离了原定的路线，使得它进入了加拿大边境以南了。但是美国官员也确信说，这只气球是在中共的操控之下飞越了阿留申群岛和阿拉斯加的。即使强风把这气球吹到了比中国最初预期的更南的美国，但是中国人呢，似乎也正好是见机行事了，巧借了这一次飞行来窥探气球经过的美国的敏感的军事地点，也因此才在蒙大拿州的空军基地上空停留了很长的时间。也就是说，这个气球有监视目的，也有预定的航行的目的地，但是它最终移动到美国的路线具有投机性。美国官员还说，在如何处理这件事情的问题上，中共高层和军方的领导都很混乱。现在中共官方呢，已经从最初的缓和翻篇，试图挽回布林肯访华，转到了一种强硬谴责的立场。现在呢，又变为了淡化针对美国的嘴炮，转而强调合作的必要性了。无论如何，中共都比美国眼下是更需要对方的。中共知情人士还对华日说，他们对拜登过去一周在几个新闻节目当中淡化气球事件对双边关系影响的言论感到欣慰。他们认为这些言论表明白宫不想加剧美中的紧张关系。这件事情那就是郎有情妾有意，很快就要翻篇了。但是虽然表面言和，也只是能够保证还有点头之交，还能够说上几句话，但实质的关系早已经是破镜无法重圆。如果习近平不知情的话，但是又透过消息人士对外放风，那么接下来一出卸磨杀驴的戏码就要上演了。这部中央政法委长安健发表署名钟正生的文章，总结了政法委机关党风廉政工作，并且呢，介绍了下一步要从严治党的新要求和新举措。其中7项新举措当中的第一条，就是再次提到了要严明政治纪律和政治规矩，彻底肃清周永康、孙立军等流毒影响，进一步净化机关政治生态，而且要及时研判队伍的思想动态，重点解决思想上跑偏、行动上出列等问题。文章还提到了下一步反腐工作的重点新方向，其中避免软权力风险被多次提及。相关的一项具体的工作要求是，要做好内部巡查制度，不断完善内控机制。文章还说，接下来中央政法委机关将刀刃向内，刮骨疗毒，让越往后越严成为常态，坚决惩治不收敛、不收手、胆大妄为者，重点查处违规干预重大事项，利用机关影响力谋权等问题。你看这些话，什么叫做违规干预重大事项，不断完善内控机制呢？接下来习近平就怕是要朝党内开刀，抓出一批替罪羊出来为气球事件背锅了。但是是不是就是真的有人在给习近平挖坑，故意让气球在美国上空耀武扬威，搅黄布林肯的北京之行呢？我认为这种可能性很低。2011年的时候，时任美国国防部长的罗伯特·盖茨与时任中共领导人胡锦涛在北京会晤的几个小时之前，也出现过类似的事件。当时解放军的歼20战斗机首次试飞，是引起了美方的强烈不满，认为这是公开的挑衅。但是在盖茨亲自询问胡锦涛对歼20试飞一事时，胡锦涛表现的是浑然不知情，连马上转向了旁边的一位官员。这位官员呢，又接着把脸看向了下一位。整体给美方的感受就是在会见厅内的官员都未被知会此事。
当时法广有一篇报道说，歼20的试飞全程由当时还是国家副主席的习近平一手操办、一手负责、全程监督的。也就是说，歼20在那一个最有戏剧性的时刻试飞，是习近平一手安排的。这种说法呢，我并没有在其他的平台找到相互佐证的报道。假设当年是习近平预先有意部署的，那么就确实存在下面的人不听话，故意让领导人难堪的可能性。但是那也是发生在习近平已经被确定了要接替胡锦涛成为下一届领导人的背景之下的。而现在的中共高层，在习近平刚刚3连任、狠抓军队的环境之下，很难想象还有人够胆敢给习近平挖坑埋雷。这种事情有人下令，肯定是要相当层级的军队将领才敢拍板的，而且一旦被发现，那就是要杀头的欺君大罪。有可能吗？我认为这种可能性微乎其微。但是如果曾经胡锦涛对歼20的不知情不是习近平一手策划的，那么就还有另外一种可能了，就是中共内部工作衔接混乱，决策不清，上情下达打折扣掺水分，这种的可能性更大。一旦如此，就意味着是有人本无二心，但是呢，会将要被扣上二心的帽子，被当街示众，以儆效尤。但是这样的事情能不能够在中共党内就此杜绝呢？不会，因为这是中共体制溃烂的原因，不是某个政治余毒的问题。清了10年的毒了，现在还在清，那这是个欧阳锋的剧毒啊！所以呢，这只是给习一尊宣泄愤怒的出口罢了。除了刀刃对内要斩杀一批气球背锅侠，今天中共宣称在日照附近的海域呢，也发现了不明飞行物，下令打下来。这就是贼喊捉贼啦！你那又发现了气球，谁说是我们的了？而且你看我这也发现了气球，说不定就是你派来监视我的呢。你把我的打了，我把你的也打了，以后你也别说我了，你说我就要说你，咱俩就此扯平，互不亏欠，是这个意思吧？演一出好戏，增强自我底气，顺便呢消消世界抗议的气焰，再调动调动粉红的民族情绪，暗地里安抚拜登政府，你缓和气球事件对咱中美关系的影响做得好。同时呢，再派人放风，我们习一尊冤枉啊，是有人在暗中使坏。接着呢，磨刀霍霍向牛羊，撵出几个周永康、孙立军余毒，既能够给出个交代，又能够从严治党，岂不乐哉？如此的绝佳反击，可惜啊，连我都看出来了，别人不会觉得似曾相识吗？好了，我们今天呢就聊到这里吧。朋友们离开前别忘了给我们点赞哦。新朋友欢迎您订阅真观点，我是珍飞，我们下期节目又再会喽。